爆料：徐凯谭松韵的隐秘关系终于曝光。在你比星光更璀璨第17至18集中，曾迪对纪星谭松韵是的努力进行嘲讽与轻视，而韩婷徐凯是则毫不犹豫地站出来维护他。这一情节不仅展现了韩婷对纪星的深厚情感，也凸显了她的坚定立场。10年前，韩婷鼓起勇气向纪星表白，可惜等来的却是沉默无声。那时候的她心如死灰，久久无法释怀，以至于在接下来的岁月里，她对爱情产生了怀疑，也让她变得更加理性而冷静。在韩婷的世界里，她的感情从来都是直接的，喜欢就是喜欢，不喜欢就是不喜欢。她始终认为纪星的沉默就是拒绝。而这10年来，她无数次问自己，如果当年他真的喜欢我，又怎么会连一句话都不给我？直到现在，她才终于得知当年的真相，纪星从未看到她的表白信息。这一瞬间，她的心仿佛被狠狠撞击了一下，曾经那些自以为的答案，那些无数次想过的可能性，在这一刻全部崩塌。回忆过往，她意识到，原来自己并没有被拒绝，原来那些年的苦涩和失落，都是自己误会了他。更重要的是，如今的纪星依然单身，这让他燃起了新的希望。这是一种命运的捉弄，也是一种重来的机会。韩婷知道自己已经错过了太多年，这一次她不会再犹豫，不会再让遗憾发生。第17集中，韩婷的朋友们对她的感情状况充满了兴趣，毕竟在他们眼里，韩婷一直是个做事果断，从不拖泥带水的人。无论是事业还是生活，她总是能迅速做出决策，不会让任何事情拖延太久。然而，当涉及到纪星时，她却表现出了前所未有的克制。朋友们对此感到惊讶，纷纷揶揄她：“你不会是怕被拒绝吧？”韩婷轻叹一声，淡淡的说道：“她刚经历失恋之痛，顺其自然就好。”朋友们面面相觑，不太理解她的话。毕竟，在他们看来，感情的事情不就是你喜欢我，我喜欢你，然后在一起吗？可韩婷却知道，事情远远没有那么简单。10年前的误会已经让他们错过了一次，她不想再因为自己的急切而吓到纪星。她想给他时间，让他慢慢接受自己的存在，让他从失恋的痛苦中走出来，而不是让自己成为他的另一个困扰。他不怕等，因为他已经等了10年。如果当年的那个夏天，他可以等他的一个回复，那么现在，他同样可以等他重新回头看自己。那天晚上，韩婷带着叶宵来到纪星的公司。他不仅为公司所有员工准备了食物，还特意为纪星送上了一份特别的餐点。这样温暖的举动让纪星有些愣住，他没有想到，在这个深夜，还有人会如此关心他。韩婷微微一笑，故作轻松地说道：“堂堂星辰的老板，竟然深夜和员工一起在实验室修打印机，这要是传出去，可真有意思。”纪星被逗笑了，但他随即认真地回应：“成立星辰，就是希望打造一个与众不同的工作环境。我曾经淋过雨，所以想在自己能力范围内，为他们撑一把伞。”他的这句话让韩婷的眼神柔和了几分。他知道纪星是个有担当的人，他愿意为团队付出一切，不仅仅是因为事业，更是因为他内心的责任感。这让他更加坚定了自己的想法，他要守护他，不仅是作为一个投资人，更是作为一个愿意陪伴他走下去的人。他看着他，眼里充满了温柔，而纪星却没有察觉，他的全部注意力都放在自己的事业上。韩婷不急，他愿意等，等到他终于看见自己的那一天。由于纪星公司出现问题，作为该项目的投资人，韩婷面临东洋医疗股东的巨大压力，甚至连他的爷爷也希望聘请专业经理人来整顿纪星的公司。股东们的施压让局势变得更加复杂，他们看重的是投资回报，而不是纪星团队的梦想与坚持。在他们看来，一个刚成立不久的公司，理应由经验丰富的职业经理人来掌控，而不是由一个年轻女性和她的团队来决定公司的发展方向。韩婷的爷爷更是站在资本的立场，认为公司出现失误就应该进行调整，避免更大的损失。
然而，韩婷有自己的坚持。他不仅是一个商人，更是一个有责任感的投资人。他清楚，如果此刻妥协，星辰公司将不再是季星的星辰，而是变成资本操控下的一个普通企业。职业经理人的介入或许能带来短期的利益，但长远来看，季星的初心和他的独立性都会被削弱。如果让他们进来，那季星的公司就不再属于他了。韩婷坚定地说。这样的决定并不容易。韩婷不仅要面对股东和爷爷的质疑，还要承担由此带来的所有风险。可他还是坚持了，因为他知道支持季星不只是出于感情，更是因为他值得。韩婷的爷爷冷冷地说道，出现如此基本的错误，那投资他也就失去了意义。说完便离开，似乎暗示着即将对韩婷的决定进行干预。临近向东洋医疗提交测试结果时，季星的挚友兼助手因航班延误无法及时赶回。这对于公司来说，无疑是一场突如其来的危机。项目的进度被打乱，原定的计划无法按时推进，季星只能带领团队寻找其他解决方案。面对突发状况，季星展现了他超强的应变能力和领导力。他没有自乱阵脚，而是迅速组织团队进行分工合作。在他的指挥下，大家各司其职，尽最大努力让测试结果能如期提交。这并非季星第一次面对这样的压力。在创业的道路上，他经历了无数次类似的困境。有时候，他甚至感到自己像是在独自对抗整个世界。曾经的同事、行业内的质疑者，甚至他的投资人都对他的能力有所怀疑。但他并没有因此退缩，而是选择咬牙坚持。如果这次我们失败了，就没有下一次机会了。季星对团队说道。员工们看着他，眼神中带着信任和敬佩。是的，他们愿意跟随这样的领导者。他并不完美，也会犯错，但他始终坚守初心，不断突破。在第18集中，季星的公司成功化解危机，并受邀参加高级论坛。这无疑是对他能力的肯定，也意味着他和韩婷在商场上的合作取得了一定成功。高级论坛并不是随便一个新兴公司就能收到邀请的地方，能参与其中的企业都是行业中的佼佼者。季星的星辰公司虽然刚刚成立，却凭借出色的技术和独特的市场定位赢得了认可。曾迪冷嘲热讽道，星辰才刚起步就能参加这样的高级论坛。难怪人们都说，找到一个好投资人，就像开上了高速公路。这句话充满了讽刺，暗示着季星的成功是因为韩婷的投资，而非他自身的实力。面对这样的言论，季星原本可以选择反驳，但韩婷却抢先一步为他发声。星辰本身就有实力，能收到邀请只是迟早的事。我不过是稍微缩短了这个时间而已。韩婷的这番话不仅是对曾迪的回击，更是对季星的认可。他知道季星能走到今天，靠的不是运气，而是他的努力和坚持。回想起在旧公司遭遇的不公，季星坦言，当初离开广华时并不愉快，所有人都把楚磊被解雇的责任推到我头上。那时候我不明白，但现在我懂了。一旦出了事，总得有人背锅。他的这番话展现了他的成长，也让观众对他更加心疼。他早已学会了面对现实，也不再害怕流言蜚语。成功的背后，总有无数的辛酸与挣扎。他所经历的一切，让他更加坚定自己的信念，也让他的公司在行业内站稳了脚跟。回想起在旧公司遭遇的不公，季星坦言，当初离开广华时并不愉快，所有人都把楚磊被解雇的责任推到我头上。那时候我不明白，但现在我懂了。一旦出了事，总得有人背锅。季星的这番话道出了许多人在职场中曾遭遇的不公。现实世界中，不乏那些在公司内部被当作替罪羊的员工。当一个决策失败，总有人需要承担责任，而弱势群体往往是最容易被牺牲的。他的成长并不仅仅体现在对职场规则的理解上，更在于他对自己价值的认同。
他不再是那个容易受伤的职场新人，而是一个有能力、有胆识的创业者。他明白，外界的评价无法定义自己，唯有坚定信念，才能在风雨中站稳脚跟。说完这些话后，季星独自来到海边的堤岸，释放自己的情绪。不久后，韩婷也赶到，并带来了她最爱的意大利面。这不仅仅是一顿简单的晚餐，更是韩婷对季星最深沉的关怀。意大利面象征着他们曾经的美好回忆，也是一种无声的告白。无论你经历多少风雨，我始终都在。韩婷的安慰并非简单的你别难过，而是引导他理性思考。曾迪好歹是个公司老板，你跟他争论什么？争一时口舌之快，又能得到什么？这句话蕴含着深刻的职场智慧。在竞争激烈的环境里，与其把精力浪费在无谓的争执上，不如稳扎稳打，走好自己的路。这不仅仅是对季星的劝慰，也是对每一个职场人的提醒。从第18集来看，季星的公司成功参加高级论坛，意味着他与韩婷解决了危机。然而，这仅仅是一个新的开始。韩婷的爷爷是否会继续施压？那份合同到底意味着什么？如果韩婷为了保护季星，必须与家族彻底对抗，他会如何选择？更重要的是，季星和韩婷的感情是否能经受住现实的考验？商场如战场，情感与利益的碰撞往往令人措手不及。韩婷愿意保护季星，可当真正的风暴来袭，他们是否能够携手同行？这些问题让观众对后续剧情充满期待。感谢大家观看本期内容。如果你喜欢这篇文章，请记得点赞、评论并分享，告诉我们你的想法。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第一时间获取更多精彩剧评。你对韩婷的表现有什么看法？你认为季星和韩婷最终会走到一起吗？欢迎在评论区讨论。